女孩穿着病号服，在空旷的草坪起舞，如梦如幻不只是那轻舞慢动的肢体，更是她那恍惚的表情。一个热爱舞蹈并且希望借此改变命运的女孩，终于有一天完成了表演独舞的梦想，却是在精神错乱之后，那个优雅谢幕的姿势意味着她将永远告别舞台，告别青春。演出结束后，穗子在暗恋多年的小号手箱子里放入自己的情书，可她多年的酸甜苦辣并没有结出好的果实。告诉你件事儿，我和陈灿好了。什么时候的事儿？就前几天。两人之前一直是欢喜冤家，可爱情就是这么奇妙。郝淑文也不知道从前觉得特烦的人怎么就爱上了。回去的路上，穗子见郝淑文靠在小号手肩上睡着，偷偷将情书拿了出来。 Shorts 时长有限，订阅我不迷路，评论区置顶链接观看完整版。